不过再来这个状况，我们要带您来看，有时候小朋友他们玩的这种球池，不就爸妈会陪着他们到那边去吗？那特别这种球池很多是适合大概0到6岁的小朋友，这样的年龄族群里面，有一些他们还不太懂事，看到东西就抓起来放到嘴巴里面去吃，当然家长看到会赶快制止。只是这样的环境保险起见，业者他们通常都会做好消毒作业。但如果说你看到这样的状况，还敢让孩子进去球池吗？有一个家长他就被目击说，他把球池里头的一颗球拿出来垫在自己的脚底下做脚底按摩，让其他人看到都觉得实在不太卫生。伴随小孩嬉闹声，大人坐在一旁放松休息，双脚却不停前后晃动。但仔细看才发现，女子竟将球池内的球放在脚下做脚底按摩，就是蛮恶心的哈。就大家还是要点公德心啊。全台第一座以木作玩具为主题的桃园平镇亲子馆，提供大人小孩美好的玩乐时光，却有妈妈看到这一幕忍不下去怒吼，真的超级恶。自家7个月大的宝宝处于口欲期，就将球往嘴里塞，女子看到自己都知道很脏，也制止小孩不可以吃球，但妈妈目睹她又将球丢回去还进去玩，也让她直批希望没有水准的人都能限制出入亲子馆。其实我去过几次，我觉得感觉到还蛮不错的，应该只是个案了，有自己个人行为的问题。如果家长在亲子馆里面有发现亲子不当的使用教玩具，也可以向我们工作人员来回报。亲子馆内的玩具如果被婴幼儿的口水给沾湿，或者是被弄脏，都可以交由工作人员做清洁。但如果大人使用不当，又将不干净的器具放回去，就怕小孩都把东西往嘴里塞，造成感染，也让家长跟着捏一把冷汗。华视新闻吴全、黄瑞玲、刘玉华，桃园报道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